为四辆消防车，包括升降台、泵车、降梯和抢救车。至于发生在特别危险地点，例如医院、酒店、油站及地铁站等的火警，都列为二级火警，视乎火警的性质而动员特别车辆处理。除了灭火之外，本署亦处理不同类型的意外及灾难事故，包括交通及工业意外、沉船意外、气体或化学品泄漏、山泥倾泻、水浸、楼房倒塌、攀山意外、潜水及水上拯救、恐怖袭击、辐射及生化事故。行动总区每年都举行大型的山火演习和辐射及生化事故演习，以加强本署与其他政府部门和紧急服务机构。